真心话，刚开始对《冰与火》的关注是因为王一博，这是他首部作为男一号出演刑侦剧，而且是双 A 的人物设置。另一位男一号是陈晓，大家对陈晓的知名度和演技是了解的，可是对刚演过3部剧、非专业演员出身的王一博却是很好奇，他是否能胜任傅东育大导演的良心剧。看过对导演傅东育和陈晓的采访报道，大家了解到导演对王一博的敬业精神和态度和他饰演的陈宇还是基本肯定的。陈晓说，王一博在表演上的天赋和悟性很高，这足以说明剧中警察陈宇对发小吴振峰的虐待和爱戴，两个人合作的很默契和愉快。如果说开始的王一博饰演的陈宇让你觉得愣，有些多管闲事，那么到了过半的剧集，这位新警官陈宇的查案方式和做事风格已经是有些老练了。在他的认知里，警察内部或许有内鬼，所以在不违规的情况下，一定要先掌握证据，然后再打报告，这样即便是扑空，但或许至少能锁定几个怀疑对象。吴刚在蒙卡的吴氏玉器行，当时由一个叫刘叔的人看管，吴振峰到店里拷贝了电脑中的店内账目资料，并嘱咐以后这点就由刘叔来打理。就是这个阿鼠带着弟兄在大巴车上行凶，追杀吴振峰和陈宇，后来陈宇落水，他们两个跑散，直到魏响餐厅杀人案，警察深入调查，陈宇和吴振峰才发现他们3个人已经早就回到云和。果然，吴振峰在戒毒所翻供说他没有吸毒，重新检验后，报告显示确实正常，他被释放。可是陈宇对吴振峰不放心，与林局长商量后，决定让他与自己同住在女朋友的民宿。巧了，当天吴振峰正好来打黑拳，蓝安然偶遇吴振峰，被吴振峰带到了赌场的后院见了老大，此人正是3年前要追杀吴振峰的长发阿鼠。精彩好戏在后面，这就是陈宇和警察、毒贩之间扑朔迷离的剧情吸引观众的原因。